如果你们人少的话，2到3人就够吃了。如果家人们人多啊，就拍我们家200片啊，拍我们家200片，我们送5包辣椒面；拍200片，我们就送5包辣椒面。我们家200片就是我们家的4包啊，4包真空包装给你们打包好的，都是一模一样的豆干，都是一模一样的豆干啊，家人们。这个戴头巾的人拿好多，穿了几串一起吃，爱你。不管他们穿几串，只要他们能在这里吃，我就让他们吃。但是他们穿着走啊，主播就不同意啊，主播就不同意的，只能吃，我们不能打包啊，只能吃不能打包。我们家豆干呢都是新鲜的啊，都是新鲜大豆，饮用水、酸汤、食用盐和碱水做的，很干净很卫生。不管我们家老人哈、小孩，还有孕妈妈都可以吃啊，都可以吃的，家人们都可以放进去拍，都可以放进去拍，很干净很卫生啊。没关系的，只要他们能吃啊，他们能吃，主播就会一直给他们炸。家人们，我们家的豆干啊，冷油下锅，小火1分钟啊。只要我们的豆干，家人们看一下，浮到我们油面上，两面起小泡就可以了，Q Q 弹弹，软软糯糯的啊，家人们就可以起锅了，啊！可以吃啊，娘娘们，来哟，快点，可以吃啊，可以吃啊，家人们啊，看一下我们豆干，只要两面起小泡，1分钟左右啊，我看一下哈啊，可以啦，熟了，烫得很啊，看不嘛，啊个黑油不嘛，没多少个黑油，看不嘛，在这边呢啊。我才没黑油啊，我才在等你吃完，我再给你楼洋芋上来，我楼上来都没有啊。我们家奶奶很可爱的，我们家这些奶奶很可爱的啊。然后我楼上来，刚刚都没有哎。啊，我们家豆干啊，是嘞，因为现在才从锅里面油锅出来呢，吃起烫牙子又烫嘴巴。慢慢吃，没急啊。我们家这豆干呢啊，可以有很多种吃法，可以拿来煎，可以拿来炒，可以油炸，可以火锅，还可以像主播这样在油锅里面炸啊。反正你们拿回去呢，都会讲都没有我炸的好吃。小雪糕啊，主播在我也过去吃啊。主播在电厂新村啊，小雪糕，主播在电厂新村，有时间你就可以过来的啊，有时间的家人们都可以过来，主播都会炸给你们吃啊，都是免费的，只要你们能吃，快来前面吃，拜拜。来。你让主播讲的时候，你该吃的吃。我们不管啊，沈福阳，不管是老人、小孩啊，或者是年轻的啊，都喜欢吃的，都有到我们直播间线下吃的，都有很多的啊，因为早上的话，老人吃比较多，年轻人都在睡觉啊，欢迎进入直播间啊！欢迎进入直播间的家人们。还没给主播点关注的，点关注啊！点关注，方便售后服务，方便找主播回购啊！感谢下单啊！感谢下单的家人们，欢迎进入直播间的家人们啊！还没有进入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，欢迎进入我们直播间。我们线下呢都是免费给这些娘娘他们吃的啊。一片片的吃嘛，啊，看得很，一片片的吃。现在早很啊，10点钟，还早很。我们这些奶奶啊，在这里吃的我们家豆腐干，他们还惦记要回家煮饭吃。我说还早着的，让他们再多吃一下啊，吃饱了他们再回去。片的吃啊！抬你们袖子高点啊，姨妈们，抬袖子高点啊！
拿包在这边来拿。